纵然前方是龙潭虎穴，咱们也得闯闯了。来，这。 控制为师，有埋伏，有埋伏！绞杀血浮屠者，赏黄金100两。是。金哨保留部，保护顾指挥使要紧，防止那些血浮屠再杀个回马枪。好，臣遵令。 星夜来访，有什么急事吗？我又不是你的大花，你这么看着本王，本王甚是难堪呐。一将功成万骨枯。 我方才只是在想，在我辅佐殿下登上天子之位，成为一代明君的路上，要埋下多少枯骨，断送多少深闺梦中人的性命，这一切是否值得呢？紫燕兄，一直以来。 是你想辅佐本王成为一代明君，本王从未想过。我只想帮我三哥平冤，还他清白。这个就足矣了。殿下说的是，紫燕也是。答应你三哥，君子一言，一诺千金，我能怎么办？发生了什么？ 怪我儿女情长，忘了我刚才说的吧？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方才一阵血雨腥风，像噩梦一般，为什么独独留下心愿手活着回来？你不觉得这事颇为古怪吗？发生了什么？殿下，启禀殿下，方才宫中派人传陛下口谕，要您立即进宫。有说明是什么事儿吗？ 属下多嘴问了一句，说是太子剿灭了血浮屠。方才的一场血雨腥风像噩梦一样，怎么就独独留着我活着回来？你不觉得此事相当古怪？ 金宇为刺杀案本就是捏造的，哪里有什么血浮屠啊？可如今太子是如何发现的呢？太子哥哥果然英明神武，想那顾指挥使查了几个月，连血浮屠的一根毛都没摸着。太子哥哥一出手，直接就把他们老巢给断了。哼！六弟来了，楚王殿下。 当我跟这些人交手的时候，我分明能够感到他们使的确确实实是血浮屠的手技与招式，而这些是燕王的手下万万不能做到的。辛某能够确认，这次的刺客真的是血浮屠。送人质。
儿臣参见父皇。都凭什么？见父皇。启禀陛下，太子殿下谋略双全，在帝京布下眼线，顺藤摸瓜，一举捣毁血浮屠的老巢。13具血浮屠的余部，均被太子殿下率部斩杀。儿臣终不负父皇所托。这血浮屠老巢不是在燕州吗？怎么竟突然出现在帝京了？回禀父皇，这不过是他们为了掩人耳目的雕虫小技罢了。所谓的大成遗孤，所谓的复国，通通都是幌子。不过是这几个血浮屠残部，对顾指挥使怀恨在心，决意报复。也是儿臣失察，赶到的时候，他们已经设下了埋伏。不过还好，儿臣及时赶到，救下了顾指挥使。但是，金宇卫死伤惨重，还望父皇恕罪。太子殿下过谦了。顾指挥使统领金宇卫多年，连个埋伏都辨别不出来，是该让他吃些教训了。父皇，这些就是太子殿下一举剿灭的血浮屠余孽。您看，还他脸上那痦子生得跟怪物一样，谁会要他？启禀殿下，昨日一共有13名耕族失踪了。还请父皇重赏。太子殿下，奴婢就要长住，当先惊了圣驾。是，儿臣唐突。好，甚好。剿灭13名血浮屠余孽，的确是大功一件呐。朕恍惚记得，大越送了几匹狸马，可有此事啊？启禀陛下，确有此事，不过不是大越送的，是邱尚奇邱都督与大越谈妥马氏的安置。这可是我们第一笔交易。川儿也是尚武之人，就将这几匹狸马直接送到东宫。儿臣谢过父皇，你也辛苦了。儿臣不敢，这是儿臣分内之事。剩下的事就交由楚王继续查处吧。啊？儿臣遵旨。父皇，儿臣不明白。前朝余孽兹事体大，楚王还需谨慎行事，不可再如太子这般鲁莽。大成遗孤，到底是一场闹剧，还是有人暗中捣鬼？朕要的是真相，不是这13具不能开口说话的尸体。是父皇。父皇，陛下圣明。楚王殿下肩负重任，若有需要之处，臣定将全力配合。摆驾回宫。恭喜太子哥哥，恭喜！殿下，真了不起啊，太子哥哥。他根本就是在跟我作对。舅父，我真的有点乱了方寸了。您说我父皇他到底什么意思？这一次一次的，难不成他真的想废了我这个太子？他敢！若不是我整个明海常侍替他坐镇，他能坐稳这江山？宁毅因为他三哥宁巧跟咱们结下的是死结，现如今让他负责调查，我真的怕他生出什么幺蛾子。舅父，您怎么就能同意了呢？万一他弄出个大成遗孤来，太子，你怎么就忘了呢？
舅父当日说过的话，何来大成遗孤？何为大成遗孤？我记得，顾恒手里抱着的就是大成遗孤，无错。舅父现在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让大成遗孤一案彻底了结。殿下，为何叹息呀？太子殿下除掉了血浮屠，本是好事。朕也希望他是个好事啊。是朕多心了，只不过，陛下在问起血浮屠老巢何以从燕州变成了地京附近时，太子虽对答如流，但似乎避重就轻了点儿。正是，似乎是防着朕有此疑问，早已经备好了答案。这太子殿下真的是不懂陛下的良苦用心呐。他总是有事瞒着朕，现在也只有宁毅，不是太子和常家之人。不知是否能查出点什么？可陛下，楚王殿下若真的查出点什么，难不成陛下想把太子？陛下，老奴多嘴，失言了，陛下恕罪。二位殿下，卑职无能。这血浮屠一案，卑职追查数月，却毫无线索。似乎这血浮屠乃凭空出现，又就地消失。唉，卑职还得仰仗二位王爷。这位是有伤在身，不必拘礼，先请坐吧。卑职不敢僭越。行了，顾指挥使，在本王面前就不用拘着了，又不是第一次来你这儿，跟平时一样。坐吧。孤言谢过二位王爷。说吧，要怎么查？既然六弟找本王来帮忙，本王也不会藏着掖着。顾指挥使，你是真的没有线索吗？真的没有线索。怎么？六弟还怀疑顾指挥使有所隐瞒？金宇卫查找血浮屠余孽，惨遭暗算。数十位兄弟丢了性命，本王相信，顾指挥使你比任何人都希望查出血浮屠背后是什么人在捣鬼，对吗？但本王同样怕的是，有人刻意对你隐瞒真相。你看着我做什么？啊？这是太子殿下直接安排的行动，事先本王什么都不知道啊！明人面前不说暗话，楚王殿下意有所指，卑职倒也是明白得很。虽说我顾某无能，但是执掌金宇卫10数载，我至少明白一个道理：这查案讲的是真凭实据。如果楚王殿下只是凭着无端猜测、空穴来风就想大做文章的话，那
顾某只能向陛下请罪，我金宇卫没有这个本事。好，说得好，顾指挥使果然是名不虚传，识大义，讲气节。刘迪，听见了吗？现在什么线索都没有，咱们就别在这儿瞎耽误功夫了。顾指挥使，本王给你一个主意，也许可以帮你拨开云雾见青天。哦，若果真如此，那卑职先谢过楚王殿下。指挥使之前说，血浮屠凭空出现又就地消失，但只要是人活在这世上，总会有些亲朋旧交吧？不可能真是雁过无痕吧？楚王的意思是？本王的意思就是说，你我手上有这些尸首，所以总可以找到那些认识他们的活着的人吧？楚王殿下言之有理，虽说这法子好似大海捞针，却也好过毫无头绪。那卑职立刻去办，陈尸于衙门外，再张贴悬赏的布告。若是有人能把他们认出来，不行。赵王殿下有何不妥吗？不妥，非常不妥啊！有何不妥呢？此事兹事体大，对，兹事体大啊！不能如此草草的决议啊，不能如此。兹事体大，哎，王兄，那本王就来揣摩一下。王兄，你是什么意思？可好？啊，陈尸之举太过血腥残忍，有违父皇以仁义治国之用心，可对啊？对，本王就是这个意思，啊，父皇宅心仁厚，对大臣旧臣也是多有怀容。哦，朝中不乏像顾指挥使这样的两朝重臣，如此陈尸之举，令他们看到难免心寒呐。赵王殿下，此言差矣啊。卑职倒是赞同楚王。吴哥，还是你考虑的周全。王帝差点失了分寸，万一父皇有日会责备我。多谢王兄提点。啊，那是当然，那是当然。本王这也是为了六弟好嘛。为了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二位殿下，能给卑职一个明示吗？王兄。布告，你们照贴，广集线索，那总是好的。陈尸就不必了啊。当然听赵王的，听赵王的。卑职立刻去办。王兄，还是你周到啊！找去看看。血浮屠？哎，这血浮屠是啥？这你年轻人不知道啊？这可是大成年间的事啊！大成还有一锅子，不都说是假的了吗？嗨，你管它是真的假的呢？现如今可是太平盛世了，谁还会关心他前朝的？哎，如果能关心得着，那可是天大的好事啊！这可是1000两黄金的赏金呐！1000两黄金？哎，你说你会不会是血浮屠啊？
我娶了你，会不会有千两黄金啊？我看你才像呢，不如你就是那大成遗孤，价值千两黄金，我把你娶了，赏金分你媳妇儿一半。那行，就算是一半啊，也是我一辈子都赚不到的呀。行了行了，别看了。这过不了几日，智慧使你就要费心甄别各色的血浮屠和大成遗孤了。如若这一切真是大成遗孤所为，智慧使，你会作何感想？请。顾某万不敢劳动王爷后代。殿下若无他事，臣告退了。如若这大成的九皇子当真在世，智慧使，你心里是否有几丝宽慰啊？楚王殿下何出此言？顾某当年为何背叛血浮屠？我想殿下比这世上任何人都要清楚。当年你是因为子嗣而背叛血浮屠，助本王缉拿大成遗孤。事成之后，你我二人本应该是功臣。但本王重伤醒来之后，你已经是太子殿下的入幕之宾，而本王已被父王摒弃。这10数年，大成遗孤竟然出现，而父皇偏偏又让本王来查此案。智慧使，你说这是因果不虚，报应不爽吗？楚王殿下，您这番话，无非是想让顾某再次背叛太子而已。像我这样一个反复无常的小人，本来就应该得到报应，不劳殿下费心。智慧使，这些年，本王一直在帮你追查失散的妻儿，以表达本王对你的愧意。这是顾某娘子之物。是一心全无。此物为何会在殿下手里？本王一直在帮你寻找啊，只可惜找到了这香包，其他的本王会继续帮你追查下去。只不过此事你也不要指望太子了，他的心思只在皇位。如果他真有心，你也不会18年还不能与亲人团聚。太子是何许人也？顾某18年前就看得清清楚楚。殿下说的没错，太子一心只在皇位。那您呢？您又是何许人也？您自己看清楚了吗？一个8岁的孩童，拿着别人妻儿的性命做要挟，逼他成了一个叛贼，害死了自己的长兄，还要以一个尚在襁褓中婴儿的性命来换取太子之位。
那是你的王子。当年父皇答应了本王，若全项成功，会保住你兄长跟婴儿的性命。王子，天圣的皇帝陛下，当真容得下一个忠于大成的臣子吗？又当真容得下大成的遗孤吗？您可是想说，8岁时候的殿下，尚且是一个天真的孩童？大成遗孤和你儿子，你只能选一个。太子之位，与一个陌生婴儿的性命比起来，楚王，您会如何取舍？扪心自问，您和太子又有何区别？殿下，若没有别的事，吩咐微臣，微臣告退了。8岁的宁毅，8岁的宁毅只有8岁。如指挥使所说，他确实是一个天真、自以为自己懂了一切的无知的孩童。母妃。但之后的18年，重重变故，他学到了很多，比如那活生生一条条的性命意味着什么。指挥使，听令。臣在。金宇威，从今日起，全天暗中监视赵王明言，不得有误。若有半点泄露，军法处置。殿下说来说去，不过还是兄弟博弈权位之争，暗中调查皇子，此乃犯上之举，恕微臣不能听命。金宇威数10位同袍因为顾指挥使你而丧命，你不想知道真相吗？你不想知道真相吗？你不想告慰这些无辜的亡灵吗？你想？你想？能劳明洞京师的花魁朱茵姑娘相邀，我辛某哪敢不来呀？辛彦首，哎，朱茵姐姐都在呢。不过是些子奇技淫巧的谋生玩意儿，哪比得了辛少保？天机子高徒，文韬武略，那才叫名动京师呢。哇，您姑娘这好口才啊，让人看上去咱们俩倒是一对才子佳人呐。辛少保可不要吓唬奴家，您家中那位大花夫人，奴家可惹不起。哎呀，你快别嘲笑我这可怜人了。今晚上为听朱茵姑娘一曲，我不小命都豁出来了。您这条老命还是留着吧。今夜秋都的宴请长海，
请我过府作陪呢。哦，这邱都督跟长海走动越来越勤了，还不是因为你干的好事。嗯，你可真够毒的，竟给人家姑娘找了这么个克夫克子的天煞。那谁晓得，一不高兴就把自己丫鬟卖到教坊司去，这么毒的小娘子，就得给她配个毒命。我这叫替天行道。好啦，新少保，知道今夜您要大驾光临，奴家可是特意为少保安排了一位妙人。哦，可谓是才色艺样样顶尖，少保可欢喜呀？欢喜，当然欢喜。这妙人在哪儿呢？哦，哎呀，弦弦掩抑声声思，似诉平生不得志。姑娘能否出来一见呀？姑娘这是何意？我不是害羞了吗？转轴拨弦3两声，未成曲调先有情。姑娘，这是让我进去吗？啊，那好，那在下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真是个妙人啊！那在下都吓坏了。太子眼前遍布京城，本王要调查血府图的真相，还是小心为妙吧。既是小心为妙，就别再一口一个本王，还是换称呼吧。那客官认为本王应该如何称呼自己呢？客官能否坐下再聊呢？那就客官请坐吧。小娘子把汉轻服了，奴家以为如何呀？本王认为这个甚好。甚好？嗯。我们一会儿要跟武姨娘品茶赏月，阿娘，我没听错吧？你说那武姨娘对长姐做出此等阿杂之事，这怎么还有脸见咱们啊？这是夫人的意思。浩儿说的对，该难为情的是他，不是我们。那咱们等会儿见面说什么呀？啊，总不能当成什么也没发生过，还一起夸夸茶香啊，赞赞月明。浩儿，我们还真就得当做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。你听见了吗？那他要是再……孟浩，这就叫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。你是不是觉得那些尸体有些蹊跷？不但蹊跷，我还认为宁年已经明白这其中的蹊跷。好，那我这就派人暗中去调查此事。不过宁言如此鲁莽，他要是真的知道了什么，很快也会露出马脚来的。此次就不劳烦紫燕兄了，已经有人代劳了。哦，这么说又有什么能人志士拜倒在了姑娘的石榴裙下呀？哎，顾言，你说服他了？嗯。说服，哈，当年确实是本王逼他犯了大臣，又累他兄长跳崖殉国。推己及人，换作是我，这样的死结也是很难解的。那你为什么还要让他去调查宁言？倘若他跟太子勾结在一起，那不是给了太子防范之机吗？高手对局，拼的是一个谋略的布局。有些时候还是要赌一下的。本王就要赌，太子心狠手辣，不达目的，誓不罢休。我还赌，
我赌那顾衍对他同袍有肝胆相照的兄弟之情。但是本王也只有这一次机会可以收服他，但前提就是他自己发现他自己的真相。那是赌输了吗？意外得到一枚棋子，弃了就弃了，为了顾衍，本王觉得值得。好啊，姑娘虽身处教坊司，倒是颇有几分明君之相啊。哦，客官还满意吗？满意，当然满意。谁？新少保，可还满意我们这儿新来的官人啊？满意，满意。肤白貌美，技艺纯熟，令在下流连忘返，乐不思蜀。不是说好了去邱府，出了什么事？不好说。邱都督差人回了我，今晚不用过府了。哦，说是长海请了邱都督去长府一聚。邱某见过长公。邱都督来了。跟常某过两招，切磋切磋。邱某不敢。邱都督这是怎么了？畏畏缩缩的，是把武德二字视为玩笑，还是瞧不起我常某人呢？既然长公那么看得起邱某，邱某得罪了。长公饶命！饶命！自打你暗自收留令妹之日起，邱都督的性命就已经搁在这剑尖上了。长公既然已经都知道了，那陛下是不是也因为此事才取消赐婚的？我邱某这么多年来，对你、对长家，那是俯首帖耳、忠心耿耿。求长公救我邱氏一门性命。那就要看，在你邱都督的心目中，是你邱家一家老小的性命重要，还是你们兄妹情深重要？这个是大越国送给老爷的新茶，是他们那边的特色。这个味道呢是有点奇怪，不过你们也肯定没有喝过，我就当是来给大家尝个鲜好了。如果你们不喜欢，少姐，干嘛呢？有苍蝇，你没听见？啊，有啊，这不知道哪儿来的玩意，在这嗡嗡嗡，这烦死了。这个就苍蝇在哪儿啊？来，去拿东西来扇扇。让你再吵，让你再吵。哎，别动，飞了，在这儿。哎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哎，打死你我！浩儿，哎，我的屋里。阿娘。老爷回来了，快请老爷上座，陪我和妹妹一家坐下喝喝茶。这一家人虽然都在一个府里，但也很少聚聚，说说话。
知微和浩儿今年有18岁了吧？是。一晃眼啊，如今已是天圣18年了。想着为兄和小妹是这般年纪的时候，却是大成18年间。真是世事变迁，人生无常啊！长兄，你今日何来如此感慨呀？于小妹来说，日子都是一样的过。如今，我也只剩下为人母的期盼，盼着知微还有浩儿啊，能够早日成家立业，平平安安，我也就心满意足了。先是血浮屠，如今又闹出了大成遗孤，哀帝9子，哪一个不是和你那个亡夫有着莫大的干系呀？如今陛下取消了婚约，你别忘了，夫人地上的庚帖，那可是凤知微呀。仅凭一副庚帖，陛下又怎会得知知微的身世？当真是可怜天下父母心呐！这眼看着就要清明了，之前姨娘做事莽撞又粗心大意的，这么些年来清明祭奠先人，居然把知微和奉浩的阿耶给落下了。哎，不知他姓甚名谁，忌日又在何时？奴婢之前做事多有得罪，就让奴婢为凤家做些什么，好将功补过吧。行者又如何？深情不够多，莺飞桥歌，人间蹉跎，独自入奈何。寂寂又如何？无人证因果，忽见陌上多。清冷月色，纷纷往事多。风从指尖过再见，又如